想你一开始提及的每个字，都是只守护你的样子。从今往后，你却总会姗姗来迟，飞舞着转瞬即逝。昙花一现，雨季时又盛开的刺，绚烂了曾经化作诗。几百成年天恩赐，都像一生死，任由光阴来发丝，卷涌人生年离枝。撒什么娇嘛，这要换作是别人，还以为我占便宜了呢。告诉我别人是谁，怎么会有别人？没有别人，只有我一个人。凭什么呀？就凭我在你还不知道我的时候就这样看。那你看一个人这么久是什么感觉？腻不腻？是有点。男人都一样，不管是人还是神仙，都是负心汉。就是负心汉，你还这么喜欢？谁喜欢你了？不知道是谁说的，说每一刻都喜欢我。小春，你真的很美。刚刚半个打开的时候，我感觉海水都是粉红色的。笨蛋，那海水怎么可能是粉红色的？我能帮你除尽妖邪，让你什么都不用想，什么都不用做，就像现在这样乖乖地躺在我的怀里，久守着你，宠着你，保护着你。准备好了吗？嗯。
九渊，你醒醒！九渊，你怎么了？什么？我，你说呀。我要亲亲。你杀我你！川儿既然喜欢的话。待杀了南蛮妖王，我就把它做成镯子送给你。九渊啊，嗯，我从不知夕阳、落日也如此有生命力。物随心转，境由心造。这是我的川儿，心中有了生了。便才有了身，真不点灵灯了。盈盈之光亦可点通天之亮。从此以后，江湖上就有一对令妖魔闻风丧胆的夫妇：御妖、杀妖、御魔、杀魔。不点明灯，也可以守护大理子民，维护人间清明。哎呀，怎么了？你不舒服啊？啊？我只是在想啊，这以后啊，我们可有的忙了，因为我们要生好多好多的孩子来帮我们。我们是时候该启程了。小兵梅山他们已经在凌云城等着我们了。我回来了，哎，九渊，你们可算回来了，啊！你说你们两个胆子也太大了，找青石这么重要的事儿也不叫上我。师叔，大黎帝女，嗯，其实你早该叫我师叔了。我听九云跟我说了，谢谢你。免了。哎，傅九云，不是我说你啊，你看看你这身子，你看你脸色儿。君川，你回来了。是，我们回来了。那个，有什么事儿待会儿再说，我先带你去疗伤。在这等我。看样子有收获。嗯，就这么一块小石头？你别看它这么小一块，差点要了我们的命。那你有没有受伤？有没有发生什么意外？
秦川，秦川。嗯，没有啊。如果有一天他欺负你，你一定要记得告诉我，我会动用整个天元国的兵力去追杀他，哪怕是到天涯海角。啊，不过你放心，我天元国太子妃的位置一直给你留着。